手摇公园烟火和大树咖这两首台语的歌，那可能是因为这边的居民的母语是台语，所以教他们唱台语歌的时候啊，就很轻易的可以，真的是很轻易可以看到他们的笑容啊，看到他们的认同，稳重和慈祥是我残留的这个古亭本的印象哈。那我常常觉得，他如果会唱歌的话，应该是一个很不错的男低音。那台语有一句话常常讲“豆大鸡仔翁”，就是说，有一点点小富为凸的人，其实是代表财富。那所以古亭本让我留着一个非常非常好的印象。那今年的主题写古亭本的时候，就先想到哦，他是移棍棍，然后卡温棍。这个景观是咱去看一下。我唔知呢，藏鼎我唔知呀，我也无藏鼎。啊，它的上面有放一个藕鼎，就是看不看得到大锅。我就看袂起哦诶，啊，我呢只呾看唔来藏鼎，我袂起。这个鼎是拢用藕鼎。好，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就是居民讲的话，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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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来，那再来这个就用讲的哈。那你可以看到这个过程，歌词创作的过程是跟居民聊天来的哈。那我从来不知道说稻子怎么种哈。哎，我今天是片，我是不是种到这里讲哈？就是说，哎，稻子哈，我们都会用国语讲说插秧，好，包地瓜，好，那我必须把它，国翻台，插秧叫做包地瓜。那因为是水田嘛，所以我们都知道说要灌溉。好，灌溉台语是什么？国姓这里也当回答，灌溉台语怎么说？灌溉就是淹水啊。啊，对对对对，哈、哦，淹水哈，布地哇，啊是先淹水，先布地哇。好，淹水过来布地哇，啊过来嘞。你若先淹水滚田，再布。好，对对，啊布地哇过来嘞。布地哇过来，过来就等于拍干。拍干。拍干是什么？拍干的是结穗吗？分裂，分裂啊！然后呢？变两枝、三枝、四枝、五枝。哦，安尼吼，好，明白。啊，所以呢，这个过程就是说，他歌词的分享是这样子哈。那在加上的过程，我会觉得说，这个是这个社区里面哈，熊哥最熊最大方的一个阿公哈。好，那阿公就讲说哈，我问他说：“阿弟个古亭本哈，哎，干姐，你以前跟古亭本哈这样子，伊讲哈，啊，卖讲啊，卖讲啊，嫩纯嫩入袂轻松啊。”他们会一直觉得说，恁拢看这足好耍诶，啊，阮做这足艰苦诶。虽然讲嫩纯嫩入袂轻松，好，那我就用阿公讲的这个话来当成这个社区之歌的歌词，好。那所以，我想这个影片可能是他本身的收音不是很理想，好，所以在这边放都会变很小声，好。那但是呢，阿公很好玩哦，他说哈，我们的歌词。后来完成的是写大人嫩纯嫩日做工课，囡仔嫩纯嫩日咪小吹。那起先啊，我必须做的事情是一个整合。那起先他就讲说，嘿囡仔袂使入去啦，嘿固定本囡仔袂使入去，你写囡仔嫩纯嫩日咪小吹，安尼好。那这个阿公就非常坚持，但是其他的人呢？我说。阿囡仔不是上好做个，嘿，伊绝对有能力，是你无看呀、啊？那结果就很多人就附和说，对啦，我怎么能过呀？那所以后来呢，这个歌词呢，就有把这个立秀锤放进去哈。那
唱的时候呢，这个阿公他就很作怪，你看看他怎么作怪哈。我们唱的是歌楼较济的感官。歌词是歌楼较济的感官，天公会甲咱疼疼。那阿公就说唔甘愿嘛，啊唔甘愿来讲，安尼天公就袂甲你疼疼吼。所以，这首《社区之歌》让我印象很深哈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，有知不知道嘉义市有国乐节？唔知哈。知不知道嘉义市有国乐节？除了管乐之外。其实嘉义是有国乐节。好，那先让我们看一下那个，我们刚刚听的 CD 是有录音室修饰的哈，是假的，我要给你看真的。好，有没有人进过录音室录音？没有哈。好，现在的科技非常非常的发达哈。就准备唱无准，我嘛会当甲你唱较准。好，你咬字不清楚，无要紧，你唱十摆，我经常着去摆个切剪进去，跟影片是一样的，是可以这么做的。那因为既然是社区之歌，所以我一直希望说是社区居民能够参与的多一点，这样好。你有看到住啊遐个老人家对不对哈？上高桥就是李长，好，李同志，上高桥是李长，但是。总不能让他一人唱到底嘛，哈。那，我尝试过哈，有很多的那个，像顶庄里啊，红瓦厝都有去尝试过哈。那，因为要结案的时间到了哈，这个主办的就跟我讲说，老师，那北湖哈爱花钱哎，那我没有接过这种公部门的。例子哈，所以我就觉得说，我会有点害怕哈。那所以后来在录音的时候呢，我就不敢让，就是不敢坚持说我一定要让社区居民参与这样。